灣區星期六預計將迎嚟一場強勁嘅風暴，帶嚟強風同大雨。北灣地區已發布水浸預警。具體嚟睇，星期六全天嘅陣風時速為30至40英里，沿海嘅陣風時速為50至60英里。沿海地區同三藩市地區已發布強風預警，預計將有樹木倒塌同電力中斷。星期六上晝6點至中午將迎嚟最大降雨，北灣可能有水浸風險。Sonoma 縣同 Mendocino 縣嘅降雨量可能達到3至6寸以上，而灣區其他地區嘅降雨量為0.5至1寸。星期日預計迎嚟多雲到晴嘅好天氣，氣溫為60度左右。之後下個星期一預計將再次迎嚟降雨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